鸡咧扫，鸡咧扫是安怎扫？对。你是搞我囝咧扫？不，鸡。好了，鸡跟狗有时候也混不清楚。报告，狗咳嗽不是这样子啦。狗咳嗽是怎样？狗的。弄到鸡骨头了嘛？狗生气你知无？狗生气。喂，是啥？那就狗生气啊。它会咳嗽就会这样啦。狗叫妈妈有听过不？狗叫妈妈那个。妈妈。经验过啦，真的啦。是哪里的狗？领光嘛，闯去看卖。美国狗啊。我你看。大哥，你讲袂讲，等下叫出来跳的。慢。调节。慢。